What? Karma's a bitch. Karma's a bitch. Ass like Kim and a face like Rihanna. You can take my money, you can take my love, but 我生来就是这么秀，我从来没在怕。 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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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Of old, the legends and the myths, Achilles and
没有，我是你的前男友，狗都会为我。哎，我帮你们讲，小姑娘一定要学会化妆，你知道吧？你不要以为自己长得好看，人家长得比你难看的，化完妆就比你好看，你说什么？万一有一天，对吧，你男朋友找了一个小狐狸精比你好看，蒙他。没办法的，人都是视觉动物，对吧，包括还要穿衣服什么的都要注意起来的呀。不要平时节约节约在这种事情方面，对吧，你吃可以少吃两顿的，你减肥对不啦，你化妆打扮你不能缺的呀。内在美管内在美，有本事管有本事的，对吧，但是人家就是看脸，看脸的世界，看脸的社会，你怎么办呢？你犟跟谁犟呢？犟得过人家不啦，对吧？还有一些小姑娘跟我说，哎呀怎么办啦，我就是找不到男朋友呀，为什么啦？ 你说为什么啦啊，还有为什么啦，我就不好意思说了，你自己说说看。你内在美，内在美是没有问题的呀，对吧，关键是你要用你的外在美去吸引别人了解你的内在美，对吧，人家根本不想了解你，谁管你内在美不美了。所以说小姑娘不要懒，化妆那个美妆视频啊学起来，全部都那个化妆品全部都买起来，买买齐哦，